我只要保持单身便能一直变强。可父母却偷偷给我定下娃娃亲，为了逃避婚姻，我只好拜入修仙宗门。此后我的修为突飞猛进，18岁时便结阴成功，距离飞升仅一步之遥。怎料就在我打算继续闭关之际，却收到了家族的紧急传讯，身处凡间的父母遭人偷袭，魂归九泉。而二老的最后遗愿竟是希望我下山成亲。为了让他们走得安心，我当即动身返回家中。成亲之日，顾家张灯结彩，宾客们看向我的眼神都是充满了敬意。然而人群中却有一个少年愤恨地紧握双拳，可恶！明明我和如烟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他决定今天无论如何都要带走柳如烟。老师，靠你了！下一刻，一道苍老的声音在他脑海中响起：无妨，区区顾家，老夫巅峰时随手可灭。纵然现在虚弱，但待你和你的小女友全身而退，也是轻轻松松。林凡闻言顿时信心暴涨，看向顾生哥的眼神也多了几丝轻蔑，随即跳出一把将柳如烟拥入怀中。姓顾的，我与如烟才是真爱，我劝你最好有点自知之明，解除婚约，不然休怪我林凡无情。柳如烟一脸娇羞的将俏脸埋入他的胸膛。林凡的狂妄之语顿时引起宾客们的议论，一个练气蝼蚁居然敢来顾家抢婚，他这是有多想死啊？不对，林凡这名字怎么这么耳熟啊？该不会是前段时间被长河宗收为弟子的那个林凡吧？什么？竟然是他！长河宗那可是有元婴真君坐镇的大宗门，看来顾家这次脸要丢大了。我眉头微皱，看向狂妄自大的林凡，区区一个练气蝼蚁，居然敢抢本元婴真君的婚，你真当这里是女频啊？还没意识到死期将近的林凡抱着柳如烟继续大放厥词：姓顾的，你给如烟家的那些彩礼，就当做我与如烟未来大婚的贺礼吧，到时候我们会请你到场的。柳如烟也在一旁附和，好似自己这段时间受了天大的委屈。没错，顾生哥，我根本就不喜欢你，是你们顾家逼迫我的。我最爱的是凡哥，至于你的那些彩礼，就当给我这段时间受委屈的补偿吧。闻言我不怒反笑，哈哈哈，真是好久没有听过这么好笑的笑话。一个不知廉耻的贱人，一个迷之自信的蝼蚁，到底是谁给你们的勇气？话落，一股磅礴的恐怖威压出现，刹那间便将在场所有人压得跪在地上，无法动弹。如此年轻的元婴真君，怎么可能？林凡听到老师的惊呼，心中大惊，想要抬头看看怎么回事，可在顾生哥那强大的威压之下，甚至连动弹都做不到。我居高临下望着林凡等人，周身毁灭气息涌动，宛如一尊执掌生死的天神。紧接着右眼迸发出一道光芒，照射在林凡身上，将他身上那点小秘密一览无余。这就是你的依仗，一道孱弱不堪的残魂。林凡艰难无比的抬头，他颤抖着张口，咬牙切齿道：姓顾的，你不就是仗着自己修为高欺负人吗？30年河东30年河西，有本事和我打个赌，30年后我们在这里一决高下。我闻言扑哧笑出了声，看白痴一样望向他。30年后本座早就飞升仙界，你坟头草都30米高了，我也懒得和他多废话。抬手雷霆凝聚，欲将其灭杀。突然一道机械提示音在脑海中响起，叮，检测到宿主正在与天命之子大战，反派系统绑定。这突如其来的声音令我动作一停，我看着狗一样趴在地上的林凡，顿感无语。你管这叫大战？瞎了吧！叮，林凡与柳如烟受天道关注，承载天命，杀死2人会被天道盯上，请宿主莫要自误，立刻停止你的冲动行为。我眼神一冷，我倒要看看这反派系统到底是个什么玩意。随即将心神沉入识海，片刻后在识海角落发现一枚黑色小光球，小光球反应过来后急忙逃窜，我眼神一凝，只是轻轻一握，便将其捏爆。徒儿，那家伙似乎出了什么问题，快将身体交给为师，为师带你离开。趁我愣神之际，林凡连忙将身体的使用权交了出去，残魂接管身体后，果断施展流火遁法，化作一道火焰流星逃走。柳如烟见林凡弃他而去，俏脸浮现错愕，急声大喊：凡哥，带我一起走啊！此时我退出识海，见林凡逃跑，冷哼一声，转瞬间便追上他。我缓缓抬手，无穷雷霆尽归我掌控。下一刻，一道雷霆闪过，残魂无处可避，连带着林凡的身体魂飞魄散。看着化为劫灰的林凡，我面色如常，杀了这所谓的天命之子，天道也没找我麻烦啊。随后我折返回到白云城，与此同时，死里逃生的柳家众人正收拾着东西，准备逃离白云城。柳如烟却是一脸怅然，她不明白一直是她如命的林凡哥哥为什么会独自逃跑。柳如风见妹妹还在傻愣发呆，连忙催促：如烟，你还愣着干什么？赶紧收拾东西啊！岂料柳如烟丝毫不慌，反而一脸高傲：哥，你们在怕什么？别忘了顾生哥父母遗愿是让他娶我，他要是敢伤害我，就是违背他父母遗愿，是大不孝，我才不怕他呢。柳如风闻言，突然觉得妹妹说的没错，这样一想，他感觉还真没什么好怕的，于是连忙对父母长辈们大喊：都别收拾了，顾生哥不敢对我们柳家下手的，他还要遵循父母遗愿娶如烟呢。柳家众人一听，纷纷觉得有道理，没错，如烟我们教养了这么多年，能嫁给顾生哥是他的福气。听说那小子还是乾坤道宗的弟子，他既然是元婴强者，在乾坤道宗肯定很有地位，到时候让他把我们都带上乾坤道宗。柳家众人畅想着美好未来，殊不知我就在他们头顶，听着他们的胡言乱语。半晌后，我从空中缓缓落下，出现在柳家人面前。柳如烟以为我是来求他回去的，当即面露傲慢的扬起下巴：顾生哥，你是来求我回去成亲的吧？想要我回去也可以，不过我有3个条件：我只和你成亲，但我绝对不会和你圆房；2，你必须再多给我柳家100万上品灵石；3，你可闭嘴吧，你个烂货！我用小拇指掏了掏耳朵，不耐烦的打断。柳如烟闻言面露羞怒，气得浑身发抖：顾生哥，你竟然敢骂我！我不嫁了，看你怎么完成你父母的遗愿！杀笔！本座又不是非你不可，我虽想完成父母遗愿，可柳如烟这般不堪，别说成亲，如今多看一眼都觉恶心。阿爹阿娘，别怪孩儿不孝，是这遗愿实在太难，比成仙都难。我看向柳家众人，抬手间银雷涌动，诞生道：既然我父母执着于当年的婚约，不如我送你们一程吧，下去给他们解释解释，不是我这个做儿子的不孝，是你们不配。银雷中翻涌的恐怖威压，吓得柳家众人瘫倒在地，柳如烟更是脸色惨白，失了仪态。她满心不解，我明明该恪守父母遗愿，为何竟要痛下杀手？柳如烟连滚带爬想要求饶，我却没
给他半分机会。万千银雷轰然落下，在场柳家众人尽数被劈成焦炭。为防漏网之鱼，我将柳家搜刮一空后，又引动天地之力化作遮天银手，将整座柳府夷为平地。所谓天命之子，天命之女，也不过如此。我从不信什么天命，所谓天选，不过是些运气好的家伙罢了。真正的主角，从不是只靠运气。原本喜庆的顾家此刻一片死寂，奴仆们皆轻手轻脚，生怕惊扰到我。祠堂内，我跪在父母灵牌前，顾天豪与一众顾家长辈守在门外，战战兢兢，如同犯错的稚童。片刻后，我与父母道完歉，走出祠堂。顾天豪连忙上前，低声致歉：“生哥，这件事是大伯的错，没有查明柳家那女人的情况，就匆忙举办了婚礼，让你丢脸了。你要怪就怪大伯吧。”我微微摇头：“大伯，这不怪你，是柳家太不要脸了，想要一女二卖，也是我太执着于我父母的遗愿，让顾家闹了笑话。见我没有怪罪，顾天豪才松了口气。我将一枚储物戒指丢给他，继续道：这储物戒指里面有一些资源，足够顾家培养一名金丹真人，或者10多名筑基修士，怎么使用大伯你自己做主吧。生哥你放心，这些资源大伯会好好使用的。顾天豪连连点头，满脸惊喜。我回头望了眼祠堂，眸中闪过一丝歉意。前世我是孤儿，这一世的父母亲情，我格外珍惜。父母会被歹人盯上，也是因我赠予他们的一件护身宝物。他们的死，我难辞其咎。也正因这份愧疚，我才执意要完成他们的遗愿。奈何事与愿违，终究还是落了空。阿爹阿娘，你们放心，没了柳如烟，你们还会有很多儿媳，在地府多等些年，待孩儿成仙，便带着他们下去看你们。我在心中默念，我知晓这世间有地府轮回，只盼他们莫要急着转世。大伯，那林凡是什么来历？我开口问道。像林凡这种天命之子，大多都有家世坎坷的戏码。我素来见不得骨肉分离，索性送他全家下去团聚。顾天豪闻言，仔细回忆一番，将林凡的底细尽数告知于我。林凡是白云城外30里青石镇人，父早亡，家中尚有一母一妹，前段时间拜入长河宗，在方圆千里小有名气。我听罢点了点头，循着顾天豪所指的方向，化作一道银色雷光，直奔青石镇而去。青石镇东侧，一座阔绰的宅院之中，奴仆们正各司其职，忙碌不停。庭院里，一名中年妇人正靠在躺椅上，一边由侍女喂着蜜饯，一边享受着山风，好不惬意。娘，我的胭脂水粉都用完了，哥哥怎么还没回来？一名身着粉裙的少女从屋内走出，满脸抱怨地问道。妇人抬眼道：你哥去抢婚了，可能明天才会回来。你别急，你哥这次搭上了城里的柳家，到时候你想要多少胭脂水粉都有。娘，我听说哥哥要抢的是城里顾家的婚，能成功吗？林娇娇面露担忧，林母却满脸傲然。怕什么？你哥可是长河宗仙人的弟子，顾家在长河宗仙人面前算个屁，肯定能成功的。林娇娇这才放下心来，已然开始幻想起搬入白云城后的富贵日子。千米高空之上，我居高临下望着院中二人，眼中满是失望。本以为能有什么意外收获，没想到只是2个凡人。失望之余，我心念一动，2道银雷从天而降，瞬间将林母与林娇娇劈作飞灰。院中侍女吓得跪地磕头，不停祈求老天爷息怒，而他们口中的老天爷早已转身返回了白云城。入夜，繁星如瀑，星辉漫天。屋内，我盘膝坐在床榻上，碎神珠悬浮于身前，银芒流转，萦绕着淡淡的时间法则。我抬手掐诀，逼出数滴精血，将碎神珠包裹，开始血炼这尊半仙器。血炼之法虽耗损精血，却比寻常祭炼效果强上数倍，一切都值得。一夜转瞬即逝。次日清晨，缕缕阳光透窗而入，落在我略显苍白的脸上。一夜血炼，我已炼化碎神珠126道禁制，初步掌控了这尊半仙器。即便日后它被人夺走，为炼化我留下的禁制，旁人也绝无动用的可能。我取出一枚补充精血的3品灵丹服下，脸色才渐渐恢复红润。丹药、阵法、宝药皆分9品，1品最低，9品最高，而功法从5品级之分，能走到哪一步，全看自身的悟性、努力与天赋。我所修的神霄雷法环与道劫真经，便是我那百家雷法玄功以造化玉蝶推演出的雷道至宝，足够我修至元婴大圆满。后续境界还需再行推演。我将碎神珠收回体内，昊地焚试验，便等回乾坤道宗再行炼化。眼下我有更重要的事要做。大伯，我走了，您多保重。顾府前厅，顾天豪耳边响起我的传音，他转头望向门外时，一道银色雷光已划破天际，消失无踪。罡风肆虐的清明之中，银色雷光瞬息千里，直奔虞国王都而去。害死我父母的凶手，正是虞国王都的李家长老。李家是虞国大族，背靠长河宗，族内有金丹强者坐镇，更与王族通婚，关系盘根错节。可再多的人脉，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也不过是土鸡瓦狗，不堪一击。哪怕李家有化神强者，我也丝毫不惧，大不了便是同归于尽。数千里路程，于我而言不过数息之间。虞国王都上空，一道银色雷光破空而来，全然无视王都的净空阵法。惊得守城修士纷纷上前拦截，何人胆敢擅闯王都？不知滚！守城修士的警告还未说完，一声裹挟着神雷的怒喝便轰然炸响，宛若上苍震怒，震得他们灵魂战栗，法力紊乱，一个个如同下饺子般从空中坠落。王宫深处，虞国王族老祖被惊动，匆匆忙忙破关而出。银色雷光在王都上空肆意穿行，引来了无数修士的侧目。这谁啊？胆子这么大，居然敢在王都这般放肆！似不是有净空阵法吗？那人怎么没有受影响？净空阵法最多限制筑基修士，那人极有可能是金丹真人，敢在王都这般肆意妄为。就算是金丹真人也不行，王族肯定不会坐视不理的。就在众人议论纷纷之际，一道橙色灵光从王宫之中飞射而出，气势如虹，灵压滔天，径直拦在了银色雷光之前。老祖出手了，我就说老祖不会坐视不理的。金丹真人又如何？在我虞国王都，是龙你得盘着，是虎你也得给我握着。有王族子弟认出那道灵光，当即高傲大喊：
周遭修士也纷纷面露敬畏。这位于氏老祖乃是虞国公认的最强者，金丹大圆满的修为，距元婴仅有半步之遥。雷光停下，银芒散去，露出了我一身红袍的少年身形。我年轻的容貌瞬间让全场哗然，所有人都以为来者会是一位垂垂老矣的前辈，再不济也是中年修士，谁也没想到竟会是这般年纪的少年。而直面我的于逢生，更能清晰感受到我身上翻涌的恐怖威压，心头猛地一沉，眼前这少年极有可能是一尊元婴真君，且来者不善。于逢生当即拱手朝我微微躬身行礼，沉声问道：“老夫于氏逢生，见过真君，不知真君驾临我于国所为何事？”我扫了他一眼，淡漠道：“报仇，报仇！”这两个字让于逢生心头巨震，瞬间慌了神，生怕是于氏族人得罪了这位煞神。就在这时，数道灵光飞至，正是王都各大家族的金丹老祖，其中便有李家的人。李家老祖现身的瞬间，我便有所感应，目光如利剑般直刺而去。你是李家的？李家老祖下意识地点了点头，唰，没有半分迟疑，我抬手引动银雷，化作一柄雷霆长枪，猛然朝着李家老祖刺去。众目睽睽之下，雷霆长枪划破长空，快到极致，根本不给对方任何反应时间，刹那间便将其身躯贯穿。砰！震耳欲聋的雷鸣响彻王都，雷霆长枪轰然炸裂，狂暴的雷霆之力瞬间将李家老祖彻底湮灭，连金丹都未曾留下，当场灰飞烟灭。李家老祖临死前只剩一个念头：卧槽，老子就是出来看个热闹而已，怎么自己反倒成热闹了？一切发生的太快，于逢生与其他家族的老祖还没反应过来，李家老祖便已形神俱灭。待于逢生回过神，眼中神色变幻，有错愕，有震怒，更多的却是无力。元婴与金丹看似一步之遥，实则天渊之别。元婴真君可调动一方天地之力与之抗衡，无异于与天地为敌。别说他一个金丹大圆满，就算来100个，也不过是一碰即碎的土鸡瓦狗。其他几个家族的金丹老祖更是直接吓傻了，能一招秒杀李家老祖，自然也能一招取了他们的性命。我目光重新落回于逢生身上，冷声质问道：“李家族地在哪？”那一片便是李家在王都的族地。于逢生不敢有半分隐瞒，连忙抬手指向李家所在的方位，雷芒一闪，我已消失在众人面前。李家族地之中，众人还未意识到大祸临头，自家老祖已然身死，他们却还在大摆宴席，推杯换盏，载歌载舞。我居高临下俯瞰整座李府，心中无悲无喜。李家老祖也好，行凶的长老也罢，于我而言没有任何分别。我虽非嗜杀之人，但父母之仇不共戴天。今日李家满门都该下去陪葬。我抬手轻触眉心，一道雷纹骤然亮起，化作银色树瞳，无上威严翻涌，宛若上苍之眼，恢宏神圣。又是我炼气突破33层，因太过逆天引来了天劫，幸得造化玉蝶将天劫收走炼化，留下了一道天劫本源。筑基之时，我便以这天劫本源为基，成就了史无前例的天道筑基，也觉醒了这本命神通上苍之谋。随着上苍之谋睁开，浩荡天威瞬间席卷四方，天地色变，乌云遮日，宛若末日降临。于逢生等人感受到这股恐怖天威，吓得肝胆俱裂。尼玛，这是天劫啊！他们哪里还敢停留看戏，当即头也不回的转身逃窜，生怕慢了一步便被殃及池鱼，劈作飞灰。瞬息之间，劫云便如华盖般笼罩了整座王都，亿万雷霆在劫云中翻涌轰鸣，雷鸣响彻九霄，威灵寰宇。天劫威压之下，王都百姓纷纷跪地磕头，祈求上苍息怒。李家众人也抬头望着漫天劫云，心底发怵，只盼这天劫不是冲他们而来。李家家主握着酒杯的手止不住的颤抖，抬手擦了擦额头的冷汗，结结巴巴的安抚族人：不要怕，这天劫肯定不关我们的事。兴许是哪位前辈来我们这渡劫，恰好波及到我们。没错，大家接着奏乐，接着舞，喝酒，继续喝酒，别怕，都别怕。李家众人强装镇定，可瑟瑟发抖的身体早已出卖了他们的恐惧。就算这天劫不是冲着他们来的，光是这股劫威便已让他们生出直面死亡的窒息感。我屹立于天劫之中，睥睨众生，黑发张扬，红袍猎猎，万千雷光萦绕周身，宛若执掌天罚的雷部正神。眉心树瞳洞察天地，邪祟无所遁形。我缓缓抬手，而后猛然挥下，口含天线，一字吐出，落。刹那间，亿万雷霆如雨倾落，浩浩荡荡席卷天地。李家众人望着从天而降的无尽雷海，彻底傻眼了。不是真冲他们来啊，他们招谁惹谁了？显然当年那位杀人夺宝的李家长老早已将这件随手为之的小事抛到了九霄云外，而于我而言，灭李家也不过是举手之劳。我甚至懒得与这些人多费口舌，折磨他们或许更解气，却太过浪费时间，直接灭杀最为干脆。这一日，于国王都被天劫笼罩，雷潮翻涌，彻天覆地，天劫神罚之下，众生平等。李家满门，无论男女老少，主仆贵贱，尽数化作飞灰。天劫散去，曾经的李家族地只余下一个深不见底的巨坑，坑中丝丝雷芒流转，些许劫灰随风飘散，再无他物。天劫缓缓散去，我屹立清明之上，眼神淡漠无波，数千生灵陨灭，在我心中掀不起半分涟漪。或许无情倒也蛮适合我的。我喃喃自语，父母已死，仇家已灭。隐约间，我能感受到缠绕自身的诸多因果线正在缓缓消散。片刻后，于逢生与其他家族的老祖小心翼翼地飞了过来，望着只剩巨坑的李家就指，心头巨颤，满脸畏惧。于逢生刚要开口，我却理都没理，雷光一闪，再次消失无踪。察觉到我彻底离开，于逢生等人终于松了口气，这煞神总算走了，一言不合就招来天劫，实在太过吓人。这哪里是元婴真君，就算是化神天人，也未必能做到吧？必须查清楚这李家到底是怎么得罪那人的，我们绝不能步李家后尘。于逢生沉声对其他家族老祖下令，他们要作死他不拦着，却绝不能连累整个虞国。他可不想闭关之时天降雷劫，把整个王都变成那样的巨坑，死都死不明白。其他家族老祖连连点头，没人想重蹈李家的覆辙。很快，于逢生便查清了来龙去脉，祸端起于李家一位长老。不久前他外出杀人夺宝，被害者正是白云城顾家夫妇，而今日前来灭门的元婴真君，便是那对夫妇的儿子。更重要的是，根据于皇位的调查，这
这位元婴真君疑似来自乾坤道宗。司于冯生看完情报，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他本以为对方是返老还童的老怪物，没想到其年龄竟真的与外表一致。妖孽，妥妥的绝世妖孽啊！更何况乾坤道宗乃是掌控2大灵州的超级宗门，不仅有化神天人坐镇，宗内更有数百位元婴真君，据传还有炼虚尊者为底蕴，根本不是小小的虞国能够招惹的存在。传无命令，虞国王族任何人不得招惹白云城顾家，若有冒犯，立刻自裁谢罪，莫要拖累整个虞国。于冯生当即下达严令。离开虞国王都后，我没有返回白云城顾家，而是直奔乾坤道宗而去。如今父母已逝，顾家再无我的牵挂，若无意外，日后我或许都不会再回去了。青冥之上，一抹银紫色流光瞬息千里，速度丝毫不逊色于金丹境的飞禽大妖。我盘坐在灵州之上，闭目养神，纵使周遭罡风足以轻易撕裂金丹真人的肉身，我也依旧纹丝不动，稳如泰山。相较于寻常元婴修士，我的实力早已强到极致，即便面对顶尖的化神天人，不说稳胜，也至少能立于不败之地。这不是自负，而是绝对的实力底气。归根结底，皆因我有着远超同阶的强横底蕴。炼气境，我便修至前所未有的33层，更以天劫本源为道基，成就了独一无二的天道筑基。以我的底蕴，1年之内结丹轻而易举，一品金丹更是手到擒来。可我在藏经阁中寻到一部残缺的上古秘法，经造化玉蝶推演补全，便是九转涅槃结丹圣法。这部秘法需将凝聚的金丹强行碎去，取其精华，去其糟粕，周而复始，方能炼就最上品的金丹。试问哪个修士敢碎掉自己千辛万苦凝聚的金丹？可我敢。于我而言，凝聚金丹本就如吃饭喝水般简单。我耗时6月凝聚出第一枚一品金丹，当即便将其碎去，留存精华，余下的能量尽数淬炼肉身。9次碎丹重凝之后，我终于炼就了一枚超越一品的无瑕圣丹。可我仍不满足。受9州第一金丹王武的启发，我再以造化玉蝶推演，创出了可凝聚多枚金丹的12都天神煞凝丹真法。此法可凝聚12枚祖物圣丹，以丹代祖物，在体内布下12都天神煞大阵，无时无刻不在吸收天地灵气与煞气。单论灵气吸纳速度，我已与化神天人无异。化神修士又称天人，元婴蜕变为元神，可领悟天地法则，与天地相融，一举一动皆可引动天地之力，几乎不存在法力耗尽的可能。而修了这部真法后，我的修炼之路也与旁人截然不同。旁人以1枚金丹分境界，我却以金丹数目定强弱，3枚、6枚、9枚，直至12枚祖物圣丹尽数凝聚，12都天神煞丹阵大成，我便开始尝试熔丹成阴。耗时2年，耗去无数资源，我终于让代表雷之祖物的圣丹蜕变为祖物神婴，其威能比寻常元婴强上100倍不止。如今我体内有11枚祖物圣丹，更有1尊祖物神婴坐镇丹田，底蕴之深厚，苍茫大世界前无古人，后无来者。我的肉身也经108次金丹能量淬炼，又受诸天煞气日夜洗礼，强横程度不输炼体天人，单手镇杀元婴真君，肉身硬抗化神天人搏杀，皆非难事。待12枚圣丹尽数蜕变为神婴，我会强到何种地步，连我自己也无法预估，恐怕即便面对河道大能，也能不落下风。当然，相对的，我突破化神的难度也是寻常修士的无数倍。而最让我期待的是，待12祖无神婴尽数蜕变为元神，布下12都天神煞大阵，甚至能演化出盘古之力。即便这力量比原版弱了千万亿倍，其威力也足以轻易摧毁一片灵域。7日后，我缓缓睁开眼眸，重瞳之中金银双色光芒流转，神意非凡。我的目光望向千里之外，那里矗立着一座直入云霄的宏伟山门，如泰山般巍峨。山门之上雕刻着阴阳无极、乾坤万法，更有2尊如山岳般壮硕的麒麟兽匍匐沉睡，镇守宗门。乾坤道宗，我回来了！我喃喃自语。灵州再次加速，千里距离不过弹指之间，便已驶入山门之内。山门之中另有一方天地，煌煌大日悬于青冥，10万里山河锦绣如画，灵气浓郁的近乎化雨。仙鹤灵禽振翅高飞，异兽在林间穿梭跳跃，无尽龙气萦绕群山，化作道道真龙，环绕宗门，哺育万灵。作为执掌前天、昆元2大灵州的超级宗门，乾坤道宗已有36000余年历史，即便在整个穷桑域，也稳居前10之列。宗门强盛至极，坐拥278座灵峰，峰主皆是元婴真君，麾下长老无不是金丹真人，不少大峰的长老更是元婴真君。宗门有阴阳2位宗主，皆是化神天人，宗内外门弟子逾10万，内门弟子却仅有8、9千人，核心弟子更是不足700，无一不是万中无一的顶级天骄。灵州飞过数十座灵峰，引来了不少弟子的侧目。毕竟在乾坤道宗，有资格驾驭灵州飞行的，唯有个峰主或是元婴真君。几名资历颇深的内门弟子认出了灵州，纷纷露出崇敬的神情。一名刚晋升内门的弟子好奇问道：“陈师兄，你们认识那灵州主人？”师弟，你是新入内门的弟子，不认识也正常。那灵州的主人可是我乾坤道宗的道子神霄真君，年仅18就成就元婴的绝代天骄。陈师兄语气中满是推崇与敬仰。那师弟闻言，瞬间面露震惊。18岁的元婴真君实在太过逆天。其他不知我底细的弟子听完介绍后，也都彻底呆住了。确定咱们修炼的是同一种仙法，为何他能如此变态？很快，我回宗的消息便传遍了整个乾坤道宗。圣女，圣女，好消息！顾道子他回宗了。圣女封上，欣喜的呼喊声回荡。正在假寐的南宫七月闻言，美眸猛然睁开，绝美俏脸上瞬间浮现出喜色，当即化作一道紫色流光，消失在软榻之上。其他核心弟子、亲传弟子听闻我回宗的消息，并未有太大反应，只是愣了愣，便继续忙自己的事。唯有几名核心弟子似是想到了什么，停下修炼，齐齐赶往清玄峰。宗门中心矗立着36座万丈高的主峰，无论是灵气浓郁程度，还是峰体规模，都远超其他灵峰数倍。执掌这些主峰的
的皆是元婴大圆满的顶尖强者。灵舟停在一座高耸入云的素色主峰前，浓郁沉雾的灵气萦绕峰体，灵兽仙禽随处可见，宝药灵植遍地皆是，素色灵光笼罩全峰，清幽静雅，宛若出尘的仙子。我将灵舟收入储物戒指，纵身飞向清玄峰。我忽然停下身形，眉头微皱，重瞳中闪过一丝疑惑。不知何时，一层空间隔阂横亘在我面前，将我挡在了清玄峰外。按理说，即便清玄峰开启了护峰大阵，凭我的弟子令牌，也绝不可能被隔绝在外，除非有人故意修改了大阵权限，让我的令牌彻底失效。谁这么大胆，竟敢针对我？自家家门被人换了锁，我心中顿时升起几分不悦，右瞳泛起淡淡荧光，空间之力翻涌，准备直接破开护峰大阵。何人胆敢擅闯清玄峰？一声呵斥骤然响起，清玄峰内飞出一名俊逸青年，身着黑衣，看着不过20来岁，修为却惨不忍睹，堪堪筑基初期。按理说，这个年纪才筑基，连内门弟子的资格都够不上，更不可能出现在清玄峰这种核心主峰。我皱起剑眉，冷声质问道：“你是谁？”我是清玄真君的弟子叶晨，你又是谁？他张口反问，我心中更添疑惑。我对那位修无情道的师尊虽不算了解，可清玄峰收徒向来严苛，怎会看得上这种资质的人？本座不生哥，也是清玄真君的弟子。岂料我话音刚落，叶晨便像受了刺激一般，朝我厉声怒吼：“不可能！师尊明明只有我一个男弟子！”见他反应如此激烈，我眉头皱得更紧。我在乾坤道宗声名赫赫，除了刚入宗的新弟子，谁不知道我是清玄真君座下弟子？除非这叶晨根本不是峰内弟子，只是个刚入峰的奴仆。思及此，我倒也觉得合理。若非如此，他又怎有资格踏入清玄峰？懒得与他多费口舌，我重瞳银芒一闪，直接撕开一道空间裂缝。在叶晨惊愕的目光中，我从清玄峰内的空间裂缝中缓步走出。就在这时，两道灵光飞至，落在叶晨身边，是两名容貌俏丽的女子。左边白裙女子身姿窈窕，如空谷幽兰般淡雅；右边紫裙女子娇艳明媚，正是清玄真君的二弟子苏幼薇与三弟子灵婉。二人双十年华，修为一个金丹初期，一个筑基后期，在内门弟子中也算尚可。小陈，怎么了？怎么突然捏碎了我给你的玉符？是遇到什么危险了吗？苏幼薇满脸关切地询问叶晨，全然没注意到一旁的我。叶晨的左手还残留着玉符的碎片，灵婉儿也在一旁帮腔。陈师弟，你放心告诉师姐，是谁欺负你了？看师姐我不把他打得满地长牙。师姐，是他突然就闯进了清玄峰，吓了我一大跳，还说自己也是师尊的弟子。明明师尊只有我一个男弟子。师姐，你们快把他赶出去。叶晨顺势躲到苏幼薇身后，指着我故作害怕的告状。苏幼薇与灵婉儿这才转头，看到了静静站在一旁看着叶晨表演的我。二人先是一愣，随即面色骤变，眼中闪过慌乱，暗道不好。顾师弟，苏幼薇的招呼还没说完，便被我直接打断。你该称呼本座为神霄真君或者道子。我冷漠地打断苏幼薇的话，没给这位名义上的师姐半分情面。苏幼薇瞬间面子挂不住，心头暗恨，元婴了不起，成了道子就可以翻脸不认人了。一旁的灵婉儿看不下去了，跳出来厉声斥责我：顾生哥，你现在虽然突破元婴，但你别忘了你和我们一样都是清玄真君的弟子，入门时间还比我们晚，叫你一声师弟怎么了？我闻言不怒反笑，冷声嗤笑：呵，你们也配？是需要我帮你们回忆一下以前做的那些破事吗？遥想当年，我刚拜师入门，只因是男子，便遭到了清玄真君其他弟子的冷暴力，他们甚至一度设计想将我逐出清玄峰，而我的师尊一心只修他的无情道，对此全然不管不顾。若是换作女频小说里的男主被这般对待，定会像舔狗一样讨好师尊师姐，博取关注。可我不是，什么师尊疼爱、师姐关照，我全然不在乎。当初拜入清玄真君门下，本就是看中他修无情道，从不多管闲事。不过苏幼薇等人当年的所作所为，我一直记在心里，只是一直没工夫找他们算账。如今他们不知死活，竟敢主动撞上来，我又何须给他们留面子？没当场一巴掌拍死他们，不过是碍于道宗门规罢了。苏幼薇与灵婉瞬间语塞，面色难堪，显然都想起了当年对我的种种针对。见二人不再言语，我目光重新落回叶晨身上，隐约间我能感受到他体内有一股熟悉的气息，只是一时半会儿辨不出来源。随即我冷声质问道：本座刚回清玄峰，竟被护峰大阵挡在门外，你们不该给本座一个合理的解释吗？还有这个家伙到底是哪来的？叶晨从方才的对话中已然猜到我就是清玄真君提过的那个3个月前离宗的男弟子，心中愤恨不已。清玄峰有他一个男弟子就够了，我还回来做什么？他强忍心中恨意，面上不动声色，露出一副人畜无害的笑容，向我自我介绍：顾师兄，我是清玄师尊新收的弟子，你叫我小陈就好了。顾师兄看起来好可怕，我不是故意将他挡在峰外的，只是不希望他打扰师尊闭关。天书上说，就是因为顾师兄突然回来，惊扰到了师尊闭关，才导致师尊功法逆乱，走火入魔的。苏幼薇与灵婉儿的脑海中响起了叶晨的心声，二人面露震惊：什么？师尊竟会因为顾生哥走火入魔？还好小陈把他拦在了外面，不然师尊就危险了。二人心中庆幸不已，随即怒视着我，将叶晨护得更紧了。他们能听到叶晨心声这件事，是在叶晨拜师后不久发现的。起初二人也不喜叶晨，可听了他的心声后，渐渐改观。从叶晨的心声里，他们得知他曾得到一本无字天书，上面记载了许多关于他们的未来。比如1个多月前，灵婉儿炼丹，便听到叶晨的心声提醒，说他晚些放那株火属性灵草，否则会炸炉。灵婉儿不信，执意按自己的方法来，结果真的炸了炉。之后又发生了数件类似的事，无一不与叶晨的心声对应。不到2个月，二人便对叶晨深信不疑。见苏幼薇与灵婉儿突然护住叶晨，还对我怒目而视，我心中生出几分疑惑，这2个家伙该不会以为我要对着叶晨下手吧？虽说我不喜这茶里茶气的家伙，
却也不至于直接杀了他，顶多废掉他的修为，削成人质，丢出乾坤道宗罢了。顾生哥，有什么事就冲我们来，休要伤害小臣。没错，小臣虽然将你拦在封外，但他并非有意的，只是如今师尊闭关，这才加强了护封大阵。你若有什么不满，待师尊出关再说也不迟。苏佑威与林婉儿你一言我一语，句句都在维护叶晨。见他们对叶晨如此在意，我反倒生出了几分好奇，这叶晨到底有什么奇特之处？不仅能让淡台清玄收为弟子，还能让苏佑威二人这般宝贝，莫非又是一个天命之子？有意思。我深深看了叶晨一眼，天命之子好啊，天命之子身上宝贝最多。见我用危险的眼神盯着叶晨，苏佑威二人心中大惊，他难道真要对小臣下杀手？他怎么敢的？难道不怕刑罚堂的责罚吗？就在双方僵持之际，两道灵光飞至，却被护封大阵挡在了清玄峰外。灵光散去，两道身影映入众人眼帘，正是乾坤道宗的圣女南宫七月与她的侍女小莲。南宫七月身着一袭紫色月纹长袖宫装，身姿曼妙，3000青丝挽成飞仙髻，背后一轮清冷明月缓缓转动，洒下柔和月辉，衬得她容颜绝世，宛若月宫仙子，清冷出尘。躲在苏佑威身后的叶晨也是第一次见到南宫七月，整个人瞬间看痴了，眼里只剩下她的身影。见南宫七月被挡在封外，他连忙解除了护封大阵。南宫七月见大阵解除，顺势飞了进来，落在我身侧，朝我欠身行礼。七月见过顾道子，我闻言朝他点头微笑回应。七月师姐消息真灵通啊，我前脚才回清玄峰，师姐你后脚就来了。师弟说笑了，师姐我只是恰巧路过而已，见你回来就来打个招呼罢了。南宫七月为了维持圣女的形象，不肯承认自己是特意赶来的，岂料他身边的侍女直接戳穿了他的心思。顾道子，我家圣女在嘴硬，她听到你回来的消息，立刻就拉着我赶过来了。小莲你被当众拆穿的南宫七月俏脸一红，回头瞪了侍女一眼。小莲吐了吐舌头，自家圣女再这么矜持下去，道子就要被别的女修抢走了。见南宫七月与我如此熟络，叶晨心中极度的发狂，连忙沟通新生传输系统，将南宫七月也列为了新生传输对象。她就是乾坤道宗的圣女南宫七月吗？好美，哎，可惜红颜薄命，天书上说她爱错了人，被顾生哥给抛弃了，献祭给了邪神，真是可怜。南宫七月脑海中突然想起叶晨的心声，他神色一怔，心生疑惑，是谁在向他传音？还有那人口中的天书是什么？竟说他会被我抛弃，献祭给邪神。他眼神微凝，释放神识寻找传音之人，却没找到半分痕迹。作为道宗圣女，她已是金丹大圆满，紫韵灵体让她的神识堪比元婴初期，能瞒过她的感知，修为至少在元婴中期。察觉到她突然释放神识，我面露一色，出声问道：七月师姐，怎么了？没事，只是有人突然给我传音，但我并不认识那人，便想着循着传音痕迹寻找那人。南宫七月解释道，内心的疑惑更重。我闻言眉头微皱，若真有人给他传音，我不可能毫无感知，哪怕是化神天人，也能察觉到一二。那人对你说了些什么？我再度问道。叶晨暗道不好，生怕南宫七月把心声说出去。南宫七月下意识想回答，可想到那番话，心中迟疑，最终还是选择了隐瞒。那人说我未来有一劫，让我小心行事，莫要让人诓骗了。我何其敏锐，他迟疑的瞬间，我便知他有所隐瞒，却没有戳穿，只是意味深长道：是吗？那师姐可要多注意了，别真让人给骗了。叶晨暗自松了口气，挂着人畜无害的微笑，出声吸引南宫七月的注意。南宫师姐，我是清玄真君新收的弟子叶晨。南宫七月听到这熟悉的声音，猛然看向叶晨，面露惊疑，这声音和那道传音一模一样。可看着他堪堪筑基的修为，他满心不解，欧区筑基怎么可能瞒过他的感知？叶晨暗喜，继续道：南宫师姐，既然来了，不如到峰内喝杯茶吧，正好我这有一些刚成熟的悟道茶叶，还请南宫师姐一品。爱南宫师姐也是可怜人，如果不是爱上顾生哥，以他的资质不说飞升成仙，至少也是一方大能，可惜被顾生哥给坑害了，能帮一把就帮一把吧。再次听到叶晨的心声，南宫七月错愕不已，竟真是他，可为何察觉不到丝毫传音痕迹？难道是他心通？一个筑基修士怎会掌握此等神通？他不由对叶晨，他口中的天书，还有那番关于自己的预言，生出了探究之心。而我听到叶晨手中有刚成熟的悟道茶叶，想到自己放在洞府内的那几片，脸色微变。不顾南宫七月还在身旁，我转身便飞向自己的洞府。苏佑威与林婉儿对视一眼，大感不妙，连忙追了上去。叶师弟，我们跟上去看看吧。南宫七月对叶晨说道。叶晨微笑点头，二人一同追了上来。小莲看着自家圣女和叶晨有说有笑，全然忽略了我，秀眉微皱，暗道圣女不怕我不喜吗？我落在洞府外，一眼便看到狼藉一片的灵田，我种下的宝药灵芝全被糟蹋，周遭的紫竹林也被砍伐一空，只剩一片空地。我离开前明明吩咐智龟看守洞府，除我之外任何人不得入内，怎会变成这般模样？比起洞府外的损失，我更担心洞府内的宝物。可当我想进入洞府时，却发现洞府的禁制也被换了。好啊，真是好啊！本座不过离开3月，这清玄峰是变了天了。这下我彻底怒了，咬牙切齿，脸色难堪至极，重瞳燃起滔天怒火。一袭红袍无风自动，周遭空气瞬间凝固，天地似也感受到我的愤怒。朗朗晴空被乌云遮蔽，轰隆隆的雷鸣声回荡在乾坤道宗，惊动了不少闭关的修士。宗主大殿内，杨皇目前阳正与阴后西洛瑶商量半年后的道骨试炼。是谁惹那小家伙生气了？目前阳猛然看向殿外清玄峰的方向，面露惊讶。西洛瑶同样诧异，以他们对我的了解，我还从未发过这么大的脾气。洛瑶，我们去看看吧。目前阳开口，西洛瑶轻点着头，两位化神天人瞬间消失在大殿内。道宗内其他元婴真君也纷纷派出弟子前来探查情况。清玄峰上，苏佑威、林婉儿赶到洞府外，感受到我身上散出的危险气息，根本不敢靠近。叶晨与南宫七月也落了下来。叶晨像是没察觉到我的怒火，依旧笑着说道：七月师姐，这就是我的洞府。南宫七月一眼便认出这是我的洞府，俏脸满是错愕，转头看向我，而我面色阴沉，身影刹那间消失，下一秒便出现在叶晨面前，一把
掐住他的脖颈，将他高高举起，重瞳闪烁着滔天杀意。我薄唇轻启，声如万载玄冰，寒冷刺骨。你的洞府，本座怎么不知自己住了12年的洞府成了你的？放开叶师弟，放开小陈！苏幼薇与林婉儿见叶晨陷入危险，焦急大喊，纷纷出手想要救下叶晨。岂料我只是回头瞪了他们一眼，两道眸光如利剑，瞬息间便将他们的身体刺穿，生死不知。师姐，救我！眼见苏幼薇二人被轻易击败，叶晨惊惧无比，艰难向南宫七月求救。南宫七月心有不忍，不就是一个洞府，何至于闹出人命？他刚上前一步，便被身后的小莲拉住了衣袖。小莲摇了摇头，生怕他犯了糊涂。我注意到了他的动作，可眼下没空理会。看着掌中挣扎的叶晨，杀意更盛。区区一个不知哪来的废物，竟敢占我的洞府，找死！可就在我即将下杀手时，又一道娇喝声响起，放开叶晨哥哥！我下意识回头，忽感一阵凌厉劲风席卷而来，一只布满金色鳞甲的龙爪撕风裂地，朝我偷袭而来。智龟，众童看清偷袭之人，我面露一丝错愕。与此同时，一道紫芒闪过，我顿感手中一轻，叶晨已脱离我的掌控。是南宫七月出手，趁着我愣神的间隙，动用灵气飘带将叶晨夺了过去。小莲见自家圣女还是出手了，急得直跺脚，暗道圣女怎么这么糊涂？我明摆着要杀叶晨，她出手救人，无异于当众打我的脸。多谢七月师姐出手相救，叶晨感激不尽。叶晨感激地看着南宫七月，同时不忘对她传输心声。七月师姐真是人美又心善，爱可惜为什么会喜欢孤生哥呢？既然七月师姐救我于危难，我叶晨纵然是拼掉这命，也要改变天书上的悲惨结局。南宫七月听着她的心声，内心不由升起些许好感。虽不清楚天书是何物，但他有这般报恩之心，想来也是心地善良之人。叶晨哥哥，你还好吧？一道金色身影落到叶晨身边，金光散去，露出一名穿着金色襦裙的娇媚少女，额生金色龙角，正是智龟。叶晨见他到来，安全感大增，点了点头，表示自己无碍。我的目光落在智龟身上，重瞳流转丝丝寒芒，脸色却愈发平静。好啊，我说这个叶晨怎么有能力破开洞府禁制？原来是出了家贼。智龟，你就没有什么话该向本座解释的吗？我声音低沉，宛若九幽摄魂魔音，灌入智龟耳中，令他娇躯一颤，僵直着回过头。当看清我的真容时，智龟美眸瞬间瞪大，仿佛见鬼了一般，树瞳剧烈收缩，满是惊慌失措。主人，您怎么回来了？他强忍惊恐，颤抖着声音小心翼翼问道。他根本没想到我会这么快回来。我冷冷看着这条亲手养大的蛟蛇，目光愈发幽冷，如寒冬冰锥般尖锐。说说吧，为什么本座的洞府会变成这个样子？面对我的质问，智龟粉唇微张，想要解释，叶晨却跳了出来，挡在他面前，朗声道：原来顾师兄就是智龟说的主人呀，还请顾师兄不要为难智龟，洞府的变故不关他的事，都是我干的，希望顾师兄莫要生气，也不要责罚智龟。有了南宫七月和智龟撑腰，叶晨腰杆子也硬了起来，全然忘了我元婴真君的实力。智龟见叶晨将所有事揽下，感动不已，原本害怕的内心也坚定起来，冲到叶晨面前，直视着我道：不，这不关叶晨哥哥的事，是我放他进洞府的，也是我修改的洞府禁制，灵田里的那些宝药灵芝也是我摘给他吃的，如果你要惩罚，就惩罚我吧。闻言，我看着智龟，不怒反笑，本座倒是很想知道，这个叶晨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居然让你与本座作对。智龟，你可别忘了，是本座将你养大，也是本座帮你觉醒你体内的真龙血脉，让你蜕变为金龙，本座待你不薄吧？你为何还要背叛本座？要知道，若是没有本座，你别说蜕变为金龙，10年前就变成妖兽口中之食了。智龟听完，刚坚定的内心瞬间破防，俏脸露出丝丝羞愧。10年前，他还只是一条炼气期的小蛟蛇，被筑基妖兽追杀，是我路过顺手救了他，收养他并签订主仆契约，赐名智龟。之后更是耗费大量资源助他觉醒真龙血脉，从蛟蛇一跃成龙。可自从遇到叶晨，从他的心声里得知，我培养他只是为了他的真龙血脉，未来会将他剥皮抽筋提炼精血，突破修为。起初他还不信，可几次天书预言成真后，他便彻底信了。曾经的感激也化作了愤恨与怨憎。智龟被齿轻咬，娇声反驳：叶晨哥哥没有给我灌迷魂汤，他只是给了我人的尊重，不像你，只会把我踩在脚下，像畜生一样驱使。听完他的控诉，我脸上的笑容渐渐收敛，重瞳无悲无喜，散发出令所有人胆战心惊的冷漠，缓缓开口，语气满是讥讽：人的尊重。呵，智龟，你不要忘了，没有我，你连畜生都做不成，只会成为那些妖兽的排泄物。怎么，喝了几口别人的毒鸡汤，就以为自己行了？你不过是本座养的一条狗，还想反过来咬本座？是觉得你脖子上的狗链子被解开了吗？话甫落，我心念一动，铭刻在智龟体内的主仆契约瞬间发烫，狠狠刺痛他的龙魂。啊！龙魂传来的剧痛让智龟瞬间瘫倒在地，美目翻白，发出凄厉哀嚎，娇躯抽搐不止，在地上痛苦打滚。我冷冷看着他，狗链子都没解，就想反噬主人，愚不可及。叶晨没想到我在智龟身上留了后手，惊慌不已，连忙向南宫七月传输心声：顾师兄好残忍，智龟只是想做人而已，他却偏要逼他做畜生。果然是天书上说的灭世大魔头，难以想象，如果七月师姐也落入他手中，又会受到什么样的折磨？南宫七月听着心声，又看着痛苦不堪的智龟，眼中浮现不忍，忍不住劝说道：顾师弟，智龟虽然有错，但情有可原，毕竟他是龙族，生性骄傲，你把他踩在脚底下当做其驱使，心有不满也正常，你大人有大量，就饶他这一次吧。我闻言只是淡淡的看了他一眼，并未停止对智龟的折磨。被人无视，南宫七月顿时觉得面子有些挂不住。叶晨心中暗喜，继续输出心声：顾师兄好过分，七月师姐可是道宗圣女，身份上与他平起平坐，怎能用这种态度对待师姐？难道这就是被偏爱的有恃无恐吗？仗着师姐仰慕自己，就能随意作践师姐吗？可恶！若不是修为不够，我真想打顾师兄一顿，为师姐出气。爱师姐就是太注重救命之恩了，不行，必须找个机会和师姐说清楚。
当初顾师兄其实是故意等他受伤才救他的，而且为了俘获师姐的芳心，他还故作疏远，吊着师姐玩弄她的真心，真是欺师姐太甚了。听完叶晨的心声，南宫七月面露错愕，什么？当初我对他的救命之恩，竟然是有意的算计。他之所以仰慕我，正是因为2年多前我从大妖口中救下他，那如雷神般的身影让他魂牵梦绕。可万万没想到，这都是我的算计。他越想越气，眼神变幻，流露出丝丝愤恨。察觉到他的异样，我眉头微皱，不知他又中了什么邪。叶晨见南宫七月对我的好感骤降，心中大笑不止，只觉没人能扛住他的心声传输，我死定了。此时的智龟饱受灵魂折磨，艰难抬头，涕泪横流，手脚并用的朝我爬来。主人，奴婢知错了，求您饶过奴婢吧。奴婢向您保证，以后再也不敢了。您饶过奴婢吧。他爬到我脚边，卑微的祈求原谅，不断用脸剐蹭着我的靴子讨好。我抬脚踩在他的脑袋上，将他踩进泥土中，居高临下看着这条前不久还妄想弑主，如今却卑贱如狗的白眼龙女。重瞳闪过一抹嘲弄，怎么，你不是想要尊重吗？不是想要尊严吗？还来求我干什么？智龟头埋在泥土里，只能发出呜呜的求饶声，恳求我再给他一次机会，日后别说当坐骑，无论让他做什么都愿意。叶晨见智龟这么快就服软，失望之余，在心里破口大骂他废物，可念着他还有用处，也不能放弃。他从储物戒指中取出一枚冰色玉符，犹豫半晌后捏碎，换来新的帮手。我将脚从智龟头上挪开，用脚尖勾起他的下巴，看着他沾满泥土的俏脸，眼中嘲弄更重。畜生就是畜生，不给你点痛尝尝，你就不知道自己是个什么东西。看在你还有点用的份上，本座这次暂且放过你。若再让本座发现你有不臣之心，那本座就将你扒皮抽筋，打散你的龙魂，让你永世不得超生。之所以留他一命，不过是不想让多年的投资打水漂，宰了他太浪费。再培养一头真龙，又要耗费无数资源与时间，不过死罪可免，活罪难逃。不听话的畜生，需要好好调教才行。我看着他，重瞳闪烁危险光芒，令智龟遍体生寒。智龟跪爬在地上，谄媚笑道：“奴婢愿罚，请主人尽情调教贱奴。”我面露一丝满意，心念一动，将他收入灵宠空间，等处理完叶晨，再好好调教这头白眼龙。我抬眼看向叶晨，众瞳流转玄奥法则，混沌之气弥漫，推演过去未来。叶晨瞬间有种被大恐怖盯上的感觉，仿佛所有秘密都被我看了个通透。我动用重瞳将叶晨里里外外看了个遍，连他的灵魂都未曾放过。看似并无问题，却隐隐有什么东西被刻意隐藏了。既然重瞳看不透，那就直接搜魂。察觉到我危险的目光，南宫七月立刻挡在叶晨身前，将他护在身后，警惕地看着我，小莲只觉两眼一黑，急得想口吐芬芳，实在不明白自家圣女为何要护着这个叶晨。南宫师姐，你要与我为敌吗？我眉头微皱，沉声质问道。师弟，我不想与你为敌，但你做得太过分了。南宫七月冷声控诉着我那些算计与欲擒故纵，既如此，那就休怪我了。我悍然出手，掌中乾坤倒转，演化一方小天地，求神敬佛，横推万灵，猛地抓向叶晨。乾坤求天手，南宫七月大惊，没想到我下手如此狠辣，起手便是小神通。他连忙挥舞灵气飘带，将自己与叶晨包裹，企图挡下这一击。轰！灵气飘带刹那间便被撕碎。南宫七月果断捏碎天遁灵符，化作一面金光神盾，足以抵挡元婴真君一击。可我岂是普通元婴真君？乾坤求天手去势不减，天遁灵符如同纸糊，一碰便溃散。就在乾坤求天手即将抓住叶晨时，一道清丽绝伦的风鱼身影从天而降，白色浮尘扫动，轻描淡写便驱散了我的小神通，足以镇杀元婴真君的攻击。仅仅一拂，便溃散于无形。素色灵光收敛，来者赫然是清玄真君淡台清玄。他梳着妇人发髻，一根木簪短发，眉心一点朱砂，姿容绝丽，狭长凤眸妩媚，却满是淡漠，无情无欲。素色道袍也掩不住他丰腴的身姿。他入道前便已嫁人，只是未及洞房，夫家便被马匪灭门，后被道宗老祖救下，因天资出众拜入宗门。他16岁练起，百日筑基，4年结一品金丹，10年成就元婴，如今不满100岁已是元婴大圆满，有望100岁前突破化神。在我入宗前，他才是道宗第一天骄。白色浮尘轻甩，落入他怀中。他看了眼生死不知的苏幼薇与林婉，又看向我，淡漠眼神泛起一丝异色，很快便归于平静。叶晨见师尊到来，大喜过望，连忙告状：师尊，您要为苏师姐和林师姐做主啊！顾师兄不分青红皂白，无故重伤他们，您一定要处罚他。淡台清玄闻言，并未理会叶晨，只是看着我，丰润唇瓣微张，声音冷漠无波：何故出手伤人？你新收的弟子霸占了我的洞府，我出手惩戒他时，苏幼薇和林婉儿出手阻止，顺手击伤了他们。我淡声道：他说的可是事实？淡台清玄回头看向叶晨，叶晨一边摇头否认，一边向他传输心声：还好师尊赶来了，不然就危险了。顾师兄太残忍了，师姐们只是想阻止他伤害我而已，他竟然对师姐们下如此狠手，希望师尊能为我们主持公道。可淡台清玄仿佛听不到一般，丝毫不为所动，只是淡淡看了他一眼，便对我道：既然他霸占了你的洞府，那就让他赔偿你损失吧。此言一出，叶晨大惊失色，难以置信地看着淡台清玄。他连忙质问心声传输系统，才得知淡台清玄修炼太上忘情到点，心声蛊惑对他无效，当初能收他为徒，是系统动用了唯一一次强制干涉，如今次数已尽，再想干涉需要充值100灵金。叶晨彻底破防，暗骂系统坑人，只能连忙向南宫七月传输心声：爱师尊偏心顾师兄，今日怕是难逃一死，就是不放心七月师姐，希望能用我之死，让师姐看清顾师兄的真面目，莫要再被他欺骗。师姐，师弟没用，不能帮你改变天书上的悲惨结局了。南宫七月心头一惊，绝不能让叶师弟出事，当即开口：清玄师叔，师弟刚入门不久，手上也没多少灵石，我与叶师弟一见如故，就由我来替他赔偿顾师弟的损失吧。他从储物戒指中取出一个灵石袋，继续道：这里面有100万中品灵石，想必也够了吧？我摇头，
不够，除却悟道茶叶，我洞府内的宝物少说也价值30-40万上品灵石，100万中品灵石远远不够。说完，我看向叶晨，冷声道：“将那几片悟道茶叶交出来，不然本座现在就镇杀了你。到时候就算刑罚长老来找本座，也定不了本座的罪。”叶晨再度看向南宫七月，意图再明显不过。南宫七月愣在原地，30-40万上品灵石，再加上有价无市的悟道茶叶，就算他倾家荡产也拿不出来。小莲连忙拉住他，让他不要犯傻。叶晨在心中破口大骂，只觉又是一个没用的废物，看来没人能来救你了。我见淡台清玄无事，南宫七月犹豫，嘴角上扬，勾勒出一抹残忍笑容，抬手便抓向叶晨，倒要看看他身上到底藏着什么秘密。等一等，南宫七月再次出口阻止，他咬了咬牙，从储物戒指中取出一物，展露在我面前。这件东西应该足够抵消叶师弟给你造成的损失了吧？我的目光落在那样东西上，重瞳闪过一抹惊讶。他手中是一根丈许长的黄金色树枝，蕴含着磅礴的火木灵气与浓郁的太阳气息。我一眼便认出，这竟是太阳神树扶桑的一根枝丫。琼桑域曾有一棵与天齐高的扶桑神树，传说树枝延伸至仙界，树上栖息着大日金乌一族，后引来上界仙人下界，与金乌一族大战，最终金乌近乎灭绝，扶桑神树被啄断，躯干被带回仙界。我万万没想到，竟还能见到扶桑神木留存于世，这可是火木灵物的至宝。悟道茶叶有价，可扶桑神木却是举世难寻的无价之宝。这根扶桑神木可够赔偿你的损失。南宫七月面露肉疼，若不是为了救叶晨，他绝不愿拿出这等至宝。我满意点头，自然是够了。我将扶桑神木摄入手中，爱不释手，原本的不快也烟消云散。有了这根扶桑神木，我有70%把握让祝融圣丹与勾芒圣丹蜕变为神鹰，届时3尊祖巫神鹰在体，哪怕面对顶尖的化神天人，也能稳胜。抱歉七月师姐，我让你损失了一件至宝。叶晨表面向南宫七月致歉，心中却对我恨得要死，同时继续传输心声。我真该死，竟然让七月师姐损失了一件至宝，如此大恩，我无以为报。七月师姐你放心，待我彻底参悟天书，必为你博取一个辉煌未来，让你得道成仙。南宫七月听着心声，颇感欣慰，玉手轻摆，没事。扶桑神木虽然珍贵，却无法与你的性命相提并论。我将扶桑神木收好，见二人这般亲密，心中疑惑更重。二人明明是初次见面，可这才片刻功夫，南宫七月竟为了叶晨连扶桑神木都拿了出来。看来我还是小瞧了叶晨身上的诡异。我看了眼洞府，想来里面的东西也被叶晨糟蹋完了，也没必要再进去，不如回到紫峰。当务之急是尽快炼化扶桑神木，突破到3尊神鹰，届时就算叶晨找来化神靠山，我也能一力镇压。看来我们来晚了，这是错过了一场好戏吗？众人耳边突兀响起一道爽朗声音，下一刻，2道身影悄无声息地出现在面前，赫然是杨皇与殷后。南宫七月一见殷后，连忙拱手行礼，徒儿拜见师尊。殷后朝他微笑，目光落到叶晨身上，闪过一抹惊疑。二人早早就到了，目睹了全过程。自己的弟子为了刚认识的难修，连扶桑神木都拿了出来，要说没问题，绝无可能。他本想出手擒下叶晨，却被杨皇拦下。杨皇一来顾及淡台清玄，二来也笃定以我的性子，叶晨必死无疑，没必要多此一举。小子回来了也不与本宗说一声，怎么是觉得本宗还惦记你的那点猴酒，不敢来见本宗？杨皇笑着打趣我，绝口不提我与叶晨的矛盾。我此时心情正好，豪气道：木叔，你这话说的，我像是那么小气之人吗？不就是猴酒，待会我送几坛给你。杨皇闻言笑道：这可是你说的，那本宗可就不客气了。就在二人相谈甚欢时，叶晨看向殷后，沟通系统想将他添加为新生传书人，却被系统告知殷后已是化神修为，超出了添加上限，最高只能添加金丹大圆满的修士。当初添加淡台清玄是用了唯一一次无限制机会，叶晨彻底破防，只觉被系统坑惨了。察觉到叶晨的目光，殷后略有不悦，沉声对南宫七月嘱咐道：七月，你是圣女，未来只能嫁给道子，莫要为了不相干的人失了身份。我明白了，师尊。南宫七月先是一愣，而后应声，情绪变得有些低落。叶晨见状，连忙对他传输心声：七月师姐真可怜，要被师尊逼着嫁给一个算计她的人。师姐你等着，给我一点时间，我绝不会让你嫁给顾生哥那个小人的。南宫七月一听，心情又渐渐好了起来。随后殷后带着南宫七月等人离开，我则与杨皇前往道子峰，给他取猴酒。只是令我没想到的是，淡台清玄也跟了上来。叶晨见所有人都离开，连忙前去查看苏幼薇与林婉儿的情况，可触碰到的却是2具上有温热的尸体。我的重瞳眸光，岂是2个连元婴都不是的蝼蚁能够承受的？二人的灵魂早已被打散，连轮回转世的机会都没有了。叶晨气得用力踹着他们的尸体，大骂不休：2个废物，连姓顾的一个眼神都承受不住，死了活该。可感受到尸体上尚存的余温，叶晨又动了邪念。道子峰如一尊王座屹立乾坤道宗，峰峦叠嶂，灵气萦绕，俯瞰万千山岳，仅比天前山矮了半头。峰巅宫阙内，我取出珍藏的3坛猴酒，杨皇鼻尖轻嗅，酒香瞬间勾出了他的馋虫。这猴酒本宗可是馋了许久，就等你回宗了。杨皇笑呵呵接过猴酒，收入体内子府。化神天人分万寿，子府、阴神、阳神，法相5境。杨皇已是子府境的化神天人，体内孕育着一座子府洞天。生哥，我提醒你一句，那叶晨颇为诡异，似乎拥有蛊惑他人的神通，你若要对他下手，需趁早，莫要等他成了气后再动手。临走时，杨皇开口提醒我，我点了点头，自然不会让叶晨活太久。目送杨皇离去，我看向一旁端着拂尘、一言不发的淡台清玄，目光扫过他美艳却毫无表情的脸庞，淡声询问道：师尊，你不回清玄峰处理你那新弟子，留在我这道子峰又有什么事？2个多月前，我在凌云峰遇到了叶晨，听到了他的心声。他说他从一本天书上看到我会被你破掉无情道，被你玩弄后抛弃，
结局悲催。如果我收他为徒，就能避免这一劫难。淡台清玄神色淡漠，润唇轻启，用陈述的语气交代出叶晨的来历以及为何收他为弟子。我听完微微一愣，没想到他会告诉我这些。他能听到叶晨的心声，想来这就是他的诡异之处。可凭他那微末修为，绝不可能掌握他心通这等大神通。我忽然灵光一闪，眼中闪过惊讶，莫非是系统？心生系统本就存在，越想我越觉得这个猜想正确，也终于明白为何众童看穿了叶晨的肉身灵魂，却依旧有种朦胧感。原来是系统在遮掩他的踪迹。我再度看向淡台清玄，质问道：“师尊，你告诉我这些又是为了什么？让我放过叶晨还是？”淡台清玄摇了摇头，他当初收叶晨为徒，本就是新生系统强制干涉下的鬼使神差，事后便闭关了，根本不知道叶晨在清玄峰做的那些烟杂事。可闭关时，脑海里总会不由自主浮现无情道会被顾生哥破掉的念头。叶晨本算准，他为了保住无情道，必然会除掉我，可他算错了。淡台清玄还是凡人时，便渴望拥有普通人的喜怒哀乐，而非像个活死人般无欲无求。只是随着太上忘情道典的修炼，他在无情道上越陷越深，得知我能破掉他的无情道，他心中反而升起了一丝从未有过的渴望。淡台清玄注视着我，淡声道：“我要你助我修炼，破我无情道。”我闻言颇为不解，修炼无情道的修士，道心一破，轻则境界跌落，重则修为尽散，从未有人主动找人破自己的道。可下一秒，风润道姑语出惊人，令我愣在当场。若你愿意助我破掉无情道，我便将太上道体的原因送给你，如何？什么？饶是我的心性也被这话镇住了，目不转睛地看着眼前风雨傲人的冷艳道姑，错愕不已。太上道体的原因是辅助修炼的顶级至宝，为了破道，他竟连这个都肯拿出来。收敛心神，我重瞳扫过他丰熟的娇躯，笑道：“既然是师尊要求，我自然不会不答应。不过助您破除无情道这一事难度之大，不亚于渡劫成仙，光是太上道体的原因可不够啊。说吧，你还想要什么？只要我有的，都可以给你。”淡台清玄毫不在意得失，只要我能助他破道，什么都愿意给。岂料我大步上前，直接伸手将他丰熟的娇躯抱入怀中，淡雅好闻的馨香涌入鼻腔。我低头凑到他耳边，低声细语：“我要师尊你做我的炉鼎，助我修炼。”可淡台清玄想也没想就答应了。见他答应的如此干脆，我也不含糊，另一只手搂住他的美腿，以公主抱的方式将他抱起，大笑出声：“哈哈哈哈！那徒儿可就不客气了。”说罢，我抱着淡台清玄，笑着走向卧室。另一边，杨皇回到天前山后，唤来一名长老，将一坛猴酒交给他，吩咐道：“将这坛猴酒送去凌霄剑宗，就说这是我宗道子送给九剑仙的一点小礼物。”是宗主。长老抱着猴酒离去。杨皇抬眼望向殿外，思绪万千。如今琼桑玉天骄并起，各大宗门都出了年轻元婴的领军人物，再加上凌霄剑宗新出的九剑仙，黄金大事恐怕已然降临。只希望乾坤道宗能在这场大事中依旧万古长青。时光匆匆如流水，眨眼便是3月光阴。道子疯癫的宫阙深处，阴阳道韵弥漫，天地道音回荡，两道身影交织，直至许久才分开。灵光收敛，意象进退，双修结束。我缓缓睁开眼眸，重瞳中泛着奇异景象，玄冥祖屋的身影若隐若现，赫然是玄冥神音。太上道体的元婴之力远超我的想象。初次双修，我便借着他太阴玄牝道基的力量，轻而易举将玄冥祖屋圣丹蜕变为了神音，重瞳恢复清明。我看向同样清醒的淡台清玄，俊逸脸庞泛起淡笑，温声询问道：“师尊，感觉如何？”淡台清玄细细回味着双修时的新奇感受，半晌后唇瓣微张，语气一如既往的淡漠：“虽然很新奇，但这对破除为师的无情道并无关联吧？”“不，有关联，而且很大。”我耐心向他解释，他并非真的无情无欲，只是情欲比常人稀薄太多。要破无情道，必先将他这稀薄的情欲彻底开发出来。最原始的欲望，往往最能勾动生灵的情欲。听完我的解释，淡台清玄似懂非懂，极低的情欲让他对此毫不在意，只需要按我说的做便好。看着他一脸冷漠的模样，我面露无奈。这破道之路，终究是任重而道远。我道：“师尊，日后你就住在我这道子峰吧，也方便我们培养感情。”淡台清玄轻点头，而后再次闭目沉寂静修。看着一言不合就修炼的他，我颇有些哭笑不得。他就像个需要指令的傀儡，没人吩咐便能一直闭关修炼下去，无情无欲，真是可悲啊！我刚感慨完，忽然灵光一闪，意识到不对劲，要破无情道，就不能再让他修炼太上忘情道典，那功法只会越修越无情。我连忙唤醒沉浸修炼的他：“师尊，太上忘情道典不能再修炼了，你把道典原本给我重新给你换一部功法。”好。淡台清玄从子府内取出道典原本。等等，子府？我惊愕地看着他什么时候突破到化神天人了？师尊，你什么时候突破化神天人的？忘了。淡台清玄闻言淡漠道，仿佛突破化神于他而言根本不值一提。我彻底麻了，难怪他的元婴之力如此强横，原来是化神级别的太上元婴。之前我一直以为他是元婴大圆满，没想到他竟隐藏了修为。师尊，你既然突破了，为什么不上报宗门呢？淡台清玄，没人问我一时语塞。旁人突破化神，哪怕不摆天元宴，也会昭告宗门。他倒好，突破到化神5境的法相大圆满，竟连提都没提过。震惊过后，我心中满是欣喜，有一尊法相大圆满的化神天人当炉鼎，日后我的修为必然能突飞猛进。在新功法出来前，师尊你暂时不要修炼了，若是觉得无聊，我带你去凡俗逛逛吧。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淡台清玄点了点头，我让他稍等片刻，心神沉入识海，沟通造化玉蝶，准备为他推演一部能保住修为的太上有情道典。岂料刚接触造化玉蝶，上面便浮现数百文字，是一部名为《大气运术》的神通秘术，正是炼化反派系统后造化玉蝶推演而出的天道神通。刹那间，我便掌握了这门神通，它能掠夺生灵气运，也能加持自身或他人。气运分金、红、紫、青、白、灰、黑7色。
金色最为尊贵。我当即动用大气运术窥视自身气运，差点被亮瞎了眼。我的气运精到极致，没有一丝杂色，如华盖般垂落千丝万缕，又似真龙环绕周身，浑厚的难以言喻。接收完大气运术，我又让造化玉蝶以太上忘情到点残本为基础，推演太上有情到点，大约需要1-2个月才能完成。我也顺势想到，自己的雷道真境已经跟不上12组巫神鹰的进度，也该推演一部全新的契合功法了。心神退出识海，我看向淡台清玄，忍不住问出了心底的疑惑：师尊，你既然无情无欲，那为何而活呢？淡台清玄沉默了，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何而活，只隐约记得曾有一对慈祥的男女抱着他，让他好好活下去。可他们说了什么，他却怎么也想不起来了。他忽然抬头，神情依旧冷漠，眼中却满是迷茫，脸颊上泪水无声滑落，可他自己却毫无察觉，仿佛流泪的根本不是他。我面露惊讶，提醒道：师尊，你流泪了。淡台清玄抬手抚上脸颊，看着指尖的泪珠，满心疑惑。这是他自出生以来第一次流泪，他不懂自己为何会哭，心底却涌起一股难以言喻的难受。我好难受，这是为什么？他看向我，纵然泪流满面，语气却依旧冰冷，看着他明明满心悲伤，却不知为何难受的模样。我心生怜惜，将他抱入怀中，柔声安慰道：是悲伤，悲伤让你难受，让你流泪。师尊，哭吧，哭出来就不难受了。他在我怀中喃喃自语，原来这就是悲伤。可他为什么会悲伤？那2道身影是谁？父母吗？可他们明明一直叫他赔钱货，我又是谁？我敏锐地察觉到他情绪波动越来越大，正想继续安抚，一道娇声怒喝突兀响起，回荡在疯癫。顾生哥，你给我滚出来！我眉头微皱，哪个不长眼的敢来道子峰撒野？低头吻了吻淡台清玄的眼角，吩咐他在屋内待好，便转身走了出去。道子峰外，一道高挑的白衣身影悬浮半空，姿容艳丽，宛若凌空仙子。我化作一抹银雷飞出，落在他面前，认出他是淡台清玄的大弟子吴宣仪。金丹后期的修为，在核心弟子中名列前茅。当初我刚入清玄峰，淡台清玄丢了本功法就闭关，是他秉承着大师姐的身份，教了我一段时间修炼。看在这丝传道之恩上，我勉强压下了火气，沉声质问道：吴师姐，不知你来我道子峰所为何事？吴宣仪见我，脸上瞬间泛起愤恨，怒声质问道：你为何要杀？又为何瓦？还糟蹋他们的尸体？他们可是你师姐啊，你简直连畜生都不如。他刚完成宗门任务回宗，发现清玄峰空无一人，便按着叶晨留下的灵讯去了圣女峰。从叶晨口中得知我无故残杀2位师妹，还作践尸体，又在叶晨新生的蛊惑和亲眼看到的惨状下，彻底癫狂了，怒视着我。吴宣仪掌中出现一柄灵气长剑，不由分说便朝我刺来，是要让我为2位师妹偿命。枪！我迅速抬手，用2根手指轻易夹住了剑锋，纹丝不动。既然他如此不识好歹，我也不再惯着。磅礴威压从体内爆发，如海潮般碾压向他。砰！吴宣仪瞬间如被蛮荒巨蜥撞中，面露惊恐，浑身骨头尽碎，五脏六腑移位，一大口鲜血喷涌而出，身体如流星般砸向远处的山峰。轰然一声，整座山峰崩塌，无数山石将他掩埋。我居高临下望着崩塌的山峰，重瞳闪过一抹不屑，冷哼一声，给脸不要脸。吴宣仪突然找上门，要说没有叶晨的算计，我绝不可能信。本来想等炼化扶桑神木再处理他，现在看来不用等了。叶晨不配继续活着。圣女峰山顶的天池旁，叶晨正陪着南宫七月赏雪莲，小莲跟在身后，寸步不离的死死盯着他。叶师弟，你看起来有些心不在焉啊，是因为苏师妹他们吗？南宫七月察觉到他的异样，柔声询问。提及苏幼薇2人，他面色也不大好，只觉得我竟如此龌龊，杀害同门还羞辱遗体，简直畜生不如，后悔自己当初瞎了眼，才会对我心生爱慕。叶晨闻言，自然不会放过给我泼脏水的机会，他叹息道：爱我原以为顾师兄只是恨我占了他的洞府，没想到他竟如此残忍，不仅杀害了苏师姐与林师姐，还将他们的尸体炼制成人傀，为了吓唬我，还将他们丢到我洞府内。顾师兄做的太过了。他话音刚落，小莲便忍不住了，娇声大骂：姓叶的你放屁，顾道子才不是那种人，他根本不信我会做出这种事，一眼就看出是叶晨在陷害。叶晨心中不爽，暗骂不已，同时不忘向南宫七月传输心声：小莲什么对我恶意这么大？难道是因为我发现他偷偷给顾师兄传递消息的事被他发现了？哎，天书上说就是因为小莲的背叛，才导致七月师姐逃跑失败，最终被顾师兄献祭给了邪神。南宫七月听完，猛然回头看向小莲，俏脸满是惊诧。她和小莲从小一起长大，情同姐妹，本绝不可能相信小莲会背叛自己。可这段时间，叶晨心声里的天书预言次次应验，让她不得不迟疑。小莲见自家圣女看过来，气势虽矮了几分，却依旧理直气壮地怒对叶晨：叶晨，既然你说顾道子将清玄峰的2个师姐炼成人傀，证据呢？还是说就你2张嘴皮子一碰，就能随便给顾道子定罪？那要刑罚堂，要执法长老有何用？被小莲这么一怼，叶晨立刻装出无辜模样，咬着嘴唇，一副受了委屈的样子。七月师姐，你管管小莲吧，我没想污蔑顾师兄，只是小莲，是我太惯你了吗？竟然敢这么说话，还不收声？南宫七月面色瞬间一沉，厉声呵斥，强行让小莲闭了嘴。小莲银牙紧咬，不再言语，却依旧恨恨地盯着叶晨。叶晨一边维持着无辜模样，一边朝小莲投去挑衅的眼神。就在叶晨准备继续用心声蛊惑南宫七月时，一股泰山般沉重的恐怖威压从天而降，镇压向整座圣女峰。唰，圣女峰的护峰大阵及时开启，堪堪挡住了这股滔天威压。南宫七月等人抬头望向天空，只见我一袭红袍屹立青冥之上，银色雷霆如瀑布般萦绕周身，毁灭气息弥漫，宛若无上雷帝降临，睥睨众生。南宫七月，将叶晨给本座交出来。
蕴含怒意的声音回荡天地，响彻整个乾坤道宗。无数弟子长老都被惊动，纷纷释放神识探查情况。叶晨见我到来，心中暗喜，吴宣仪果然凶多吉少了。他本就是故意驱使吴宣仪来找我麻烦，让我一怒之下杀了他，这样他就能上报刑罚堂，告我杀害同门师姐。就算我是道子，也难逃责罚，最好能直接废了修为，逐出宗门。我居高临下看着天池旁的三人，目光掠过南宫七月，落在叶晨身上，众瞳微光一闪，便看穿了他心底的暗喜。南宫七月没想到我会突然杀来，刚准备开口，就见叶晨迫不及待地跳了出来。顾师兄，吴师姐呢？我记得吴师姐前去找你询问苏师姐他们的死因，为何她没有跟你一起来？难道你杀了吴师姐？杀害同门师姐可是重罪，顾师兄如此残忍，还不束手就擒，等待刑罚堂的处罚？叶晨张口就想给我定罪，周围看戏的神识皆是一愣，只觉得这叶晨怕不是个傻子，竟想给道子定罪。我眉头微皱，这叶晨死到临头，还在这里犬吠不止，这就是你的遗言吗？等杀了你之后，本座自会上刑罚堂解释清楚，就不用你多操心了。说罢，我也不等南宫七月主动交人，抬手牵动四方天地之力，化作无尽雷霆，凝聚出一只遮天蔽日的银雷大手，朝着圣女峰狠狠碾压而下。什么？感受到银雷大手的恐怖威能，南宫七月俏脸浮现震惊，他没想到我会在宗内一言不合就动手，来不及多想，他立刻掐诀操控护风大阵抵挡，同时对叶晨吩咐道：叶师弟，紫灵宫内有通往宗外的传送阵，顾生哥此次来势汹汹，必然是想取你性命，你不要管我，快跑！不，七月师姐，我不能走，既然顾师兄是来找我麻烦的，我怎么可能抛弃师姐独自逃避？今日就算是死，我也绝不拖累师姐。叶晨义正言辞地表示要与他共进退，双腿却在不住哆嗦。一旁的小莲对他露出鄙夷的目光，反观南宫七月却是一脸感动，旋即对小莲吩咐道：小莲，你给我把叶师弟拉走，务必要让他安全离开道宗。叶师弟，你不用担心我，顾生哥虽然是道子，但我也是圣女，他不敢杀我。垂死挣扎，清明之上，我见南宫七月妄图阻拦我，但莫开口，同时手掌轻轻一按，银雷大手以更快的速度镇压而下，宛若上苍之手责罚人间，一切有形无形之物都在雷霆下被碾压成虚无。爆鸣声回荡九霄，咔嚓咔嚓咔嚓，能抵挡元婴真君攻击的护风大阵，在我这一击下如同玻璃般布满裂纹，砰的一声碎成漫天灵光。噗，大阵被破，南宫七月法力紊乱，一口逆血喷出，当场受创。他擦掉嘴角鲜血，强撑着身子飞上穹天，意图以身阻我。小莲见自家圣女受伤，还想着保护叶晨，怒不可遏，也不装了，猛地起身，目光死死盯着叶晨，娇声怒骂：姓叶的，都是因为你，如果不是你，圣女怎么可能和顾道子交恶？你到底给圣女灌了什么迷魂汤，害苦我家圣女？贱人，你给老子闭嘴，还不赶紧带老子去紫灵宫，送老子离开！南宫七月上天与我缠斗，叶晨也不再伪装，原形毕露。小莲一听，愤怒之余又倍感兴奋，这家伙终于露馅了，只要擒下他交给我，定能缓和圣女和我的关系。你做梦，想逃出道宗，除非踏过本姑娘的尸体。说罢，他掌中出现一柄法器长鞭，挥舞着朝叶晨抽去。唰！就在这时，一抹绚烂剑芒绽放，瞬间将小莲的身体贯穿，鲜血如泉涌，将他整个人一分为二。叶晨散去天剑灵符的碎血，刚准备嘲讽几句，却听天上响起一道痛呼。不，半空中，南宫七月瞥见小莲被斩成两半，失声尖叫，心中悲痛欲绝。本就伤重的身体再次吐出一口逆血，像折翼的鸟般从天上坠落。叶晨慌了神，他知道巨大的刺激很可能让南宫七月摆脱新生的蛊惑，他不敢赌，也后悔自己太过冲动。来不及多想，他取出一张千里传送符箓，想要捏碎逃离。忽然一阵凌厉寒风吹来，丝毫不给他捏碎符箓的机会，刹那间便将他冻成了冰块。一道风鱼身影悄然出现，赫然是淡台清玄。来圣女峰之前，我便吩咐过他，一旦叶晨想逃，便立刻擒住他。淡台清玄神情冷漠地看着冰封的叶晨，无论他怎么传输心声，都不为所动。另一边，南宫七月挣扎着从地上爬起，一瘸一拐地跑到濒死的小莲身边，不顾鲜血染红灵衣，抱起她半边身子，悲痛至极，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流。小莲，小莲，呜，小莲你别怕，姐姐会救你，姐姐一定能救活你的。他披头散发，一边哽咽着重复，一边小心翼翼地给小莲喂着疗伤丹药。许是丹药起了作用，小莲艰难地睁开眼，看着他梨花带雨、沾满尘土的模样，笨拙地抬起左手，替他擦去脸上的尘土与眼泪，轻扯嘴角，笑道：小姐，别哭，再哭就不漂亮了。呜呜，小莲你撑住，姐姐带你去万药峰，姐姐让他们给你拿修复身体的丹药。姐姐，南宫七月抓住他的手，泣不成声地哀求着：小姐，没事的，我不怕死，只是我不希望小姐你再被叶晨欺骗。他不是好人。小莲笑着摇头，药效渐渐散去，说话也变得断断续续。小姐，以后要照顾好自己，不要再被骗了。小莲不怪你。话甫落，小莲的手重重垂下，再也没了动静。小莲你不要死，我不信叶晨了，我不信他的心声了，不信天书了，求求你不要死。南宫七月感知到他的气息彻底消散，泣不成声，满心悔恨，是他错了，是他害死了自己唯一的妹妹。他抱着小莲冰冷的身体，痛入肺腑，再次吐出一口逆血，染红了整件衣裳。他悔啊！我从天而降，威势缓缓收敛，目光落在失去声息的小莲身上，重瞳里浮现一丝惋惜。我对这个女孩颇有印象，活泼憨厚，对南宫七月忠心耿耿，一直想着撮合我和她的圣女，可惜最终死在了南宫七月的愚蠢之下。我叹息一声，转而看向被淡台清玄冰封的叶晨，重瞳中闪过一抹杀意。被冻住的叶晨见我步步紧逼，无计可施之下，疯狂向南宫七月传输心声：七月师姐，我不是故意杀小莲的，是天书上说小莲会在你和顾师兄大战时偷袭你，我只是想阻止小莲，没想到你给的天剑符威力太大了，错杀了她。七月师姐别伤心，天书上有复活人的方法，我一定帮你复活小莲。
爱难道今日难逃一死了吗？罢了，就当是给小莲赔命吧。希望七月师姐未来能看清顾师兄的真面目，不要重蹈天书上的覆辙。一连串的心声灌入南宫七月脑海，可他此刻满脑子都是叶晨用他给的天剑符杀掉了与自己一同长大、情同姐妹的小莲的画面，根本没有理会半分。道宗圣女双目无神，紧紧抱着小莲的残躯，泪水早已流干，干裂的嘴唇不断重复着同一句话：小莲，姐姐错了，是姐姐害了你，姐姐对不起你。见南宫七月无动于衷，叶晨在心里破口大骂，随即疯狂向新生系统求救：系统，快救老子！老子不想死！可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丁检测到宿主面临生死危机，系统开始脱离，宿主请自求多福。新生系统果断抛弃了叶晨。就在那枚神识都无法察觉的粉色光粒从叶晨后脑勺分离，想要遁入虚空时，一枚古朴无华、布满裂纹的玉蝶突兀出现，释放出玄奥莫测的波动，刹那间便将新生系统镇压收入其中。想跑？做梦！我冷声道。重瞳闪烁金光，早就盯上了叶晨的一举一动。在我的重瞳之下，这系统根本无所遁形。造化玉蝶飞回我体内，叶晨也彻底失去了与系统的联系。他疯狂呼唤，却得不到任何回应，心理防线瞬间全线崩塌。他不明白，自己身为蓝星穿越者，天命之子，怎么会落得这般下场？我察觉到他频繁的情绪波动，重瞳闪过一抹不屑，讥讽道：喝这就不行了吗？真是废物！依靠系统者，终会被系统抛弃。宿主这个称呼，早已注定了他的下场。我抬手银雷闪烁，正要直接拍死叶晨，一道苍老的声音突然响起，制止了我的动作。顾小子，莫急，与其就这么杀了他，不如将他交给老夫，让老夫先对他搜魂一番吧。一道灰衣身影出现在我们面前，鹤发童颜，眸子浑浊无光，身形佝偻，可身上散发出的强大气息却远超我的想象。来人正是乾坤道宗的正宗老祖，炼虚归一境的尘霄尊者。我与淡台清玄，还有周围隐藏的一众长老、峰主齐齐现身，纷纷朝尘霄老祖行礼，口呼老祖万安。尘霄老祖微笑点头，看向失魂落魄的南宫七月，叹息一声，温声道：南宫丫头，莫要再伤心了。虽然你这侍女死了，但老夫已出手，保留了她一缕残魂，她尚有复活的可能。闻言，南宫七月猛然看向尘霄老祖，无神的双目瞬间泛起期许，看着老祖手中那缕熟悉的魂光，他喜极而泣，小心翼翼接过魂光，融入养魂玉中细细温养。纵然复活希望渺茫，他也要护好这缕残魂，让小莲能顺利轮回往生。尘霄老祖随即看向叶晨，神识笼罩而下，将他的记忆里里外外翻遍了。片刻后，老祖摸了摸花白胡子，浑浊眸子里流露出丝丝金光，沉声道：原来是域外之魂夺舍，倒也不稀奇，只是这系统又是何物？功能着实诡异。苍茫大世界外有诸天万界，界战也从未停歇。对于域外夺舍，众人早已见怪不怪。可提及系统，饶是尘霄老祖这位炼虚尊者，面上也不由浮现一抹忌惮。能炼制出此等诡异器物，背后操纵者的实力，至少也是大成道尊，或是异界神王。顾师兄，可否请你将叶晨交给我处置？南宫七月一瘸一拐地走来，跪在我面前，沉声恳求道。我看了眼小莲的尸体，知道她想为小莲报仇，便点了点头。我可以将叶晨交给你处置，不过要当着我的面动手。南宫七月，好。我挥手，一道法力激射而出，化开了冰封叶晨的寒冰。叶晨瘫倒在地，冷得瑟瑟发抖。他艰难抬头看向南宫七月，连滚带爬地扑到他面前，急声哀求道：师姐，我不是故意杀小莲的，是顾师兄，都是顾师兄陷害我，你要相信我，这些都是天书上说的，你要信天书。提及天书，南宫七月抬手捂脸，发出尖锐的笑声，五官狰狞可怖，搭配一身血衣，宛若索命的厉鬼。哈哈哈哈哈！天书，那天书上有说小莲会死吗？有说你今天会死吗？一柄灵剑出现在南宫七月手中，锋芒毕露，令叶晨遍体生寒。七月师姐，你饶过我这一次吧，我是穿越者，是天命之子，你不能杀我。叶晨跪在地上不断磕头，吓得涕泪交加，甚至有骚臭液体从裆部流出，让周围的道宗长老、峰主们都露出厌恶的眼神。可无论他怎么求饶，南宫七月都不为所动。刷刷刷，南宫七月连挥舞剑，将叶晨的武质尽数削掉，又割掉了他巧舌如簧的舌头，斩掉耳朵，刺破双眼，将他做成了人质。呜，无手无足、无耳无眼无舌的叶晨在地上像蛆虫般蠕动，鲜血染红了地面，发出含混不清的哀嚎。南宫七月看着他痛苦挣扎的模样，面露快意，又将一枚疗伤丹药丢进他口中止住血，随即向一旁的毒蜂长老请求道：听说您手中有一灵器名百毒千虫瓮，可否借晚辈用一段时间？毒蜂长老闻言，当即取出百毒千虫瓮递给了他。南宫七月直接将人质叶晨塞进了毒瓮之中，只留一个头在外面。一入瓮，叶晨便感受到无数毒虫在他残躯上爬动啃咬，痛不欲生，却连惨叫都发不出来。南宫七月看着毒瓮中痛不欲生的叶晨，露出病态的娇笑，寒声道：叶晨，你就好好享受我给你准备的新家吧。放心，只要我活着一天，你就得在这毒瓮里面待一天。因后见弟子状态彻底失常，连忙上前强制让他昏睡过去。小莲的死对他打击太大，若是看不破这道心魔，日后渡劫必生祸端。尘霄老祖见事情告一段落，便挥了挥手，温声道：都散了吧。顾小子和清玄随老夫来。是。我与淡台清玄随老祖来到他闭关的道元山。尘霄老祖让我们坐下，浑浊的眸子扫过淡台清玄，最终落在我身上。顾小子，你入宗已有12年了吧？是的，老祖。我点头应道。尘霄老祖不禁有些感慨，当年他随手捡回的重瞳少年，短短12年便已是元婴强者，未来乾坤道宗必然当心。他从那天的取出一块炽热滚烫、形似金乌、弥漫着绚烂金光的太阳仙晶，递给了我。顾小子，太阳仙晶是开派祖师当年在扶桑一地寻到的，一直未曾使用，你如今还未有本命灵气，就送给你吧。我连忙将太阳仙晶收入储物戒，躬身谢过尘霄老祖。老祖又将一枚铭刻着天字的玉牌丢给我，嘱咐道：再过半个月就是玄天楼300年一次的天级拍卖会，到时候你可以去看看有没有你心仪的灵材宝料。
多谢老祖，我将玉牌收好。陈霄老祖点了点头，又嘱咐道：“好好待你师尊，他也是个可怜人，莫要负了他。”闻言，我也没有隐瞒，当即向老祖承诺道：“老祖放心，晚辈绝不会辜负师尊的。”陈霄老祖满意点头，便挥手让我们自行离去。拜别老祖后，我牵着淡台清玄的柔嫩玉手返回道子峰。回到峰中，我便与淡台清玄闭关双修，借助他太上道体与道完美契合的特性，同时炼化扶桑神木，将祝融、勾芒两枚祖巫圣丹化阴的几率推到了90%以上。双修无岁月，转瞬已半月，道子宫阙深处，道阴阵阵，阴阳二气萦绕不散。持续半月的双修终于告一段落，我缓缓睁眼，重瞳闪烁奇异光芒，木之祖巫勾芒，火之祖巫祝融的神鹰投影在瞳中一闪而过。借助太上道体与扶桑神木，我顺利让2枚祖巫圣丹化阴，境界也突破到了元婴中期。身旁的淡台清玄也睁开美眸，眼底还透着淡淡的余韵，看向我面露疑惑：“怎么不继续了？”我闻言一时语塞，随即找了个理由：“时间差不多了，老祖说的玄天楼拍卖会过2天就要开始了，不能再继续了。”淡台清玄，我抬手换上一袭点缀经文的白衣，长发竖起，腰间挂着精美宝玉，尽显华贵。淡台清玄依旧是一身宽大素色道袍，却难掩丰腴身姿，清冷绝美的容颜透着满满的禁欲感。我让他寸步不离地跟着我。冷艳道姑点了点头，二人随即飞离道子峰。这半个月里，乾坤道宗发生了2件大事：一是南宫七月自知德行有亏，主动卸下圣米之位，自囚于清净仙池；二是因叶辰域外夺舍一事，老祖下令全宗弟子、长老走问新台查验，查出了不少他宗细作与夺舍之人，给宗门来了一场彻底的大清洗。天前山宗主大殿内，杨皇正把玩着通讯灵域，眉头微皱，面露不悦。我与淡台清玄走进殿内，见他面色不佳，出声询问道：“木叔，发生什么事了吗？”杨皇闻言叹息道：“也不是什么大事，只是道蛊试炼出了点问题。”道蛊试炼，我重瞳闪过一抹疑惑，还是头一次听到这个词。杨皇见状，便耐心向我解释，道蛊试炼是上古宗门遗留的传承塔，通过试炼便能获得对应的传承与宝物。原本由乾坤道宗、凌霄剑宗、天妖神阙、雾山、大玉皇朝5家掌控，可前段时间，一个名为天道宗的宗门异军突起，宗门里出了4个爱扮猪吃老虎、到处惹事的弟子。雾山元婴长老追杀他们到宗门，却被天道宗那位看似平平无奇，实则是炼虚尊者的宗主一招击败。最终雾山赔了资源，还让出了道蛊传承塔的名额，退出了5家之列。杨皇正因雾山不打招呼就擅自更换名额之事心生不悦。我听完也陷入了沉思，只觉得这剧情莫名有些熟悉。对了，顾小子，你突然来我这是有什么事吗？杨皇转而问道。我道：木叔，老祖说玄天楼的天级拍卖会要开始了，我来和你说一声，和我师尊离宗去参加玄天楼的拍卖会吗？早去早回。杨皇点头应允，还提醒我道蛊试炼2月后便要开启，莫要在外耽搁太久。我与杨皇道别后，牵着淡台清玄离开了大殿。杨皇见我竟牵上了淡台清玄的手，赤眸闪过丝丝惊讶，随即果断掏出通讯灵域联系殷后，兴冲冲地分享起这个大八卦。回到道子峰，一名女弟子正在峰外等候，见我回来，连忙迎上前来，将一封灵信双手奉上。道子，这是南宫师姐让我交给你的信。我伸手接过打开，信里是南宫七月为被叶辰蛊惑与我作对之事道歉，也感谢我当年的救命之恩，说他自知德行有亏，从此自求清净仙池，永世不出。我对南宫七月本就无多少恶感，系统的蛊惑之力，连淡台清玄都曾中招，更何况他一个金丹修士，更何况我还从他手中得了扶桑神木这等至宝。我对传信女弟子道，告诉南宫师姐，本座从今以后与他再无瓜葛，也希望他能记下这次教训，在清净仙池反省自身，日后也莫要再轻信他人，毕竟这世上可没有第2个小莲了。清净仙池内寒气刺骨，终年积雪不化。听了女弟子带回的话，置身池水中的南宫七月眼睫微动，曾经的3000青丝已化作苍白雪发，脸上毫无血色，丝丝哀伤萦绕不散。一道自嘲的笑声在寂静的仙池内响起，而后再度归于死寂。玄天楼位于浩然州，与乾天州相隔1万里。我与淡台清玄动用宗门跨州传送阵，很快便抵达了浩然州19大城之一的墨云城。我们2人一现身，瞬间吸引了周遭修士的注意，大部分目光都落在了淡台清玄身上，未免引来不必要的麻烦。我取出一顶薄纱斗笠给他戴上，既能遮挡视线，也能抵御神识窥视。随即牵着他的手离开了传送区域。人群中，身形消瘦的云波光盯着淡台清玄的背影，面露淫邪，向身旁的魁梧壮汉李逵提议道：“师兄，那女子好生美艳，要不我们再干一次？”李逵想也没想便答应了下来。2人的议论毫不避讳，污言秽语不堪入耳，周围修士纷纷露出鄙夷的眼神。李逵见状，暴脾气瞬间上来，掏出2柄沾满血污的灵气大斧一通乱砍，怒吼道：“看什么看？想死是不是？知不知道老子是谁？老子可是天道宗弟子，老子宗主可是炼虚尊者，信不信老子灭你们全家？”修士们纷纷闪身避开，就连看守传送阵的修士听到天道宗的名头也忍了下来。如今的浩然州，谁都知道天道宗仗着有炼虚尊者撑腰，弟子到处为非作歹，却无人敢惹。云波光连忙提醒李逵，2人随即提着斧头朝着我们离开的方向追了上去。看守传送阵的队长看着2人的背影，犹如看2个死人。他早已认出我的身份，乾坤道宗的道子，18岁成就元婴的重统者，神霄真君顾生哥。敢惹我，就算有炼虚尊者撑腰，这2人也死定了。另一边，我牵着淡台清玄刚走出墨云城，2柄大板斧突然从头顶飞过，砸在我们身前10几米处，轰出2个深坑，拦住了去路。这位道姑，请留步。一道轻佻的声音从背后响起，我眉头微皱，转身看向追来的云波光和李逵，2人直接无视了我，目光死死粘在淡台清玄身上，透着毫不掩饰的淫邪。李逵直接爆发出金丹初期的威势，朝着我厉声威胁道：“小子，借你道侣玩几天，不答应也可以，就看你能不能够承受得住老子的拳头了。”我脸色瞬间阴沉下来，哪里来的金丹蝼蚁，竟敢抢到我的头上？这浩然州自诩如修圣地，刚出城就遇到劫道，看来也不过如此。我懒得和这2个蝼蚁废话，
心念一动，便要凝聚天地之力，直接抹杀二人。就在这时，一声高呼突然传来：“道子莫怕，我们来助您。”